台湾职业棒球队台港雄鹰伫咧中华举办公益棒球营，由6位的这个职业选手来做教练，指导原来国手的棒球选手。其中代表台湾参加世界12强的选手陈柏青，也是这教练之一。这课程的是会针对着这手臂、投球、控球这专业技术来做训练，要传授这宝贵的比赛经验，或者学生囡仔。 球会跑嘛，然后我们脚是要打开，让球进来。耐心指导学生，这是台湾职业棒球队伫中华举办的公益棒球营。由今年代表台湾参加世界12强的选手陈柏青，甲其他5位职业选手组成教练团，传授经验予中华县6间国校啊少棒队的选手。我就华裔的学长教我动作。 甲健康，在这个选手来去教，因为较想要听，因为偶像的关系，所以会较认真，然后伊的体验会较无共。有投手、打击、加内野、外野的训练课程，教练一个一个看教，接球的姿势动作、投球的美感，佮控球，拢有专业的选手指导，训练学生选手的基本功夫。 接球的方面，若是讲重心爱较低，就是莫伤悬，无伊会造成讲球会流去，就是会搏斗安尼。一天的训练无一定会当互因足侪技术的进步，不过基本上我嘛是先分3组，打击、手臂甲迄种投手安尼，咱一个阶段去做好，过来你有机会去挑战下一个阶段。 主办单位表示，过去因着常在地方举办基础棒球的推广活动，除了勉励基层的球员，嘛希望带动棒球的运动风气，让台湾棒球会当一代接一代继续伫国际发光。记者杨淑晴，中华报道。